帮你拍一下新装备。现在准备出发，7集合出发去浪漫台山线啊！中途就在这个全家休息一下，全家要准备继续往苗栗台山线。现在来到苗栗，将计就计吃中餐。哇，平常天这么多人，吓死了，要排队。哦，我们餐点到了，看一下。给我看一下，小菜哦，来看，你把现在吃过了，骂完，豆干肠子，哎，这个要看一下这个，哎，为什么它会破？你看破了、啊，米粉，骂完，今天就吃这样中餐，OK， 开动啊，开动。米粉，很传统的米粉。不错吃哦。这样一碗米粉45块，超便宜的。我相信在新竹以北都吃不到，除了苗栗就绝对吃不到。哇，肉片，我没有馄饨啊，可是我有肉片啊，肉片还2片。啊，这个还没吃之前。然后这个分量还蛮大的，它这个分量真的还蛮大的，真的啊，好吃。看一下骂丸，这种骂丸算是像真的，不是炸的，它这种算是真的骂丸，清真的骂丸。OK， 我觉得重点应该是这个酱料。你终于找一间比较不雷的。上次那个什么，哪一间啊？那一间，我觉得就有点雷。新竹那一间啊？对。干。现在来到了这个很熟悉的地方——苗栗好望角。看一下停车场，大风车。这里比以前来的时候停车的规划更多了。然后那边还有新建一个大型的停车场，在那边入口处那边。走，我们现在往里面走。走了，
很漂亮，超漂亮的，非常好的一个看海景点。转一圈，没有上去看一下？可以啊，上去啊。上去啊，这里上去。那边也有一个碉堡，中间。楼梯过去那有碉堡。你说那下面啊？哇塞！说这里看都看得到。对，可以看得到天。上次有来还看到火车过。今天天气真的很好，可以看好远哦。很凉。那边那个什么妈祖庙，是不是？上次一个起来面，什么？那个化石贝壳的。哦，化石贝壳，那好像是在不知道在哪里。那条路一直骑过去啊，经过左手边那个。我们就骑一下过去啊。离岸风车好像越搞越多了。贝壳保护区啊，这个。来看一下这个介绍，看一下。好望角旧火车隧道，海角乐园是基本上是倒了吧？对，这个化石城，我上次去就是化石城。对，上次我们有从这边拍照。对啊，这个什么隧道？这古道，古道就是下面那一条旧碉堡，就是在那边。对对对，哎，这个我觉得这里楼梯好像也有修过了哦，以前没那么白啊。这个，耶，这个是录影的。现在带大家转一圈。哦，这里，哇！我们从渡口这边走过来，然后到这边可以看到旁边的风景。喵喵。这个最美的景点就是防空洞上面，一望无际，还中间再找个地方休息啊。对啊，没办法一口气骑回去。你要直接冲回去也可以的，来累比较死。只是会想要尿尿。干嘛那么累？那等下那个地方再上个厕所啊。新的厕所这么大，这么漂亮。要去拍一下厕所是不是？对啊，那个很漂亮哎，做得很漂亮。拍一下新的厕所。刚才本来想说还没使用，是我来使用的，所以他这边他把它封掉。车子以后要买一个那个罩子，然后下次把它罩起来。啊？然后衣服就不会晒太阳。这边好望角有盖了一个第二停车场，新的，还蛮大的，还有一个新的厕所。哇，你看，这边后面整片都是汽车停车格。这以前这一片都是杂草丛生，现在盖了一个这个还蛮漂亮的厕所。
我是玲玲。如果喜欢我的分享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。我们下次见。